Hello，大家好，我是 Nancy。今天我首先跟大家分享一个健康小知识，那就是我如何帮助我的室友及时止住了他的剧烈咳嗽。最后再跟大家分享百家姓的电报译码。那么首先，我记得在2018年，由于工作的关系，我和几个大学生合租了一个大 house， 在 Chinatown。中间有一个小青年叫小江，他由于经常在空调口下面玩游戏、吹凉风，所以造成了他进入秋天的时候，他就身体开始不舒服了，发病了。那么有一天，他就出现了剧烈的咳嗽，不停的咳，不停的咳，然后他就孤身一人在美国，没有亲人陪伴。那我想，他都可以叫我阿姨，我不照顾他，谁照顾他？所以到了傍晚，然后我就叫他出来，我讲小江，你出来，我给你治疗吧，你咳得这么厉害。到深更半夜的时候，整个 house 里面的室友都无法入睡。后来他说，阿姨，你会治疗吗？你怎么给我治疗？我说我给你刮痧。他听了啊，刮痧？什么叫刮痧？我从来没有刮过痧，疼不疼？我讲不疼。然后他就坐在客厅，我就在他的后背抹上一点油，用勺子，那个是陶瓷的勺子，给他刮，从颈椎，从颈肩、肩胛骨一直往下刮。没多久，他后背的整个皮肤都发紫了。然后我给他拍了一张照片给他看，把他吓了一跳。他说：“哦，哎呀，我的皮肤怎么会这个样子？”我就说：“因为你整个夏天都吹空调，你的寒气很深在你的身体里面。我的刮痧就是为了帮你把寒气逼出来。”后来我在冰箱里面拿了我的一个梨子，house前面房东原先种了2棵枇杷树，是树龄在3年以上的枇杷树，我就赶紧去摘了2片新鲜的枇杷叶，洗干净，用剪刀剪碎，然后把梨子中间挖一个洞，把枇杷叶和冰糖一起放在里面，放在锅里面蒸了20分钟。在我蒸梨子的当中，我又用艾条艾灸它的大椎，就是什么是大椎？就是它的后背，后背从颈椎这里一直艾灸到这个尾骨，是这个后背的正中线，就是人的大椎。那么我这样做的目的就是给他补充阳气，扶阳。那么经过这一系列操作下来，他咳嗽就好的很多。后来我让他把梨子连汤水一起喝掉，但是那个枇杷叶的渣不能吃，就把扔掉了。然后他也吃下去了1个梨子。然后到了晚上，我们再也没有听到他的咳嗽声了，他的咳嗽被有效的止住了。这就是一个很成功的经验，因为他身上的寒气首先要给他逼出来，然后再用艾条来给他扶阳，让他的身体大大的增加了阳气，所以阳压过了阴，所以他的身体就得到了平衡，他自己就感觉到舒服多了。通过吃了蒸梨子，他也止住了咳嗽。那么总结一下小江的这个经历，让我们知道他发病的刚刚开始发病，我就及时帮他处理。最主要的是小江他是20几岁的小青年，本身身体抵抗力就很好，所以恢复得很快。
所以我今天把这个好的经验分享给大家。最后，我给大家分享百家姓的电报译码。那么今天要讲的是冯、陈、楚、魏、蒋、沈、韩、杨。冯，拐458，拐458。陈，拐115，拐115。楚，5969，5969。魏，5898，5898。蒋，5592，5592。沈，3栋88，3栋88。韩，拐281，拐281。杨，2拐99，2拐99。那么，在我过去的工作当中，我们这个电报组的组员，我们在一起在谈话谈到某人姓名的时候，一般都是说电报码。好比我们说陈独秀的陈，拐115。那么香港演员成龙的成是2栋5两。那么程咬金的程是4453。所以在百家姓中同样的发音，但是它的字不同，它的电报译码不同，所以我们同事之间最主要的是用电报码来确定这个人的姓到底是哪一个字。学习电报码是一个很有趣的事情。好了，今天就讲到这里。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给我点赞、留言、转发，然后给我订阅。谢谢你们，我们下次再见，拜拜。